如果有人给你发天空的照片，记得要说我也想你了，因为小看天色暮看云，行也思君，坐也思君。也难怪不少肖战、杨紫的 CP 粉在坑里磕到醉生梦死呢。毕竟谁又能够想到肖战、杨紫两人如今也在悄悄咪咪的互动。当初肖战被圈内排挤的时候，杨紫一次又一次的撑腰支援，也是因为如此，肖战总是称呼杨紫是小太阳，从默默无闻到如今成为顶峰相见的顶流。说来的的确确有的点意外，肖战、杨紫两人4年之间依旧没有断了联系，在前不久两人私下相处的视频泄露，更是让不少小伙伴都觉得太好磕。毕竟在这之前，不少粉丝都在强调肖战、杨紫只是营业而已，可后面才发现哪里有营业，只不过是真情流露罢了。众所周知，肖战这段时间正在米兰时装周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小情侣人在异国他乡分外想念对方，肖战、杨紫这段时间可谓是频频放照片发视频，不知道是不是沟通过的原因，这两人不仅仅是同色调的情侣装，更是在同一天选择用照片比心。原来顶流的传信号方式居然跟猫狗狗有关系，肖战家的坚果和杨紫家的 PU 仔出镜的频率简直不要太高啊！事实上，自从肖战、杨紫两人合拍了《余生》之后，双方的小动作就是多到离谱。《余生》中的顾医生叫林之孝小可爱，而戏外的肖战也是叫坚果小可爱，不知道到底是叫猫还是在用猫来代替其他人呢？而杨紫在余生后的微博后缀名也渐渐变成了小可爱，这谁看了不说一句好磕呢？杨紫的偏心举动也是不要太明显，在和肖战拍立得合照的那刻就是各种肢体接触，而在和其他人合照的那刻则不是这样严丝合缝了。其实在杨紫心中的肖战一定是非常特别的，毕竟肖战给出的正大光明又独一无二的偏爱是很多人看在眼里的。就是可怜了坚果成为了肖战手中的工具猫了。坚果和某些小可爱的拍照姿势真的是不要太像啊，这到底是撸猫还是撸杨紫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在视频下方进行点赞留言。